幸福维修中第15章小生命的来临。叶一，欢迎来到这个世界，小宝贝。产房内，婴儿啼哭划破寂寂。李安然虚弱的微笑，我们的宝宝真的出生了。沈雨成眼眶泛红，老婆你辛苦了，我们当爸妈了。画面，小宝宝包在毛巾里被护士抱过来，夫妻俩满眼泪光，第一次拥抱宝贝。叶二3天陪产假，老公全勤出席。产后病房，林安然躺在病床上，脸色苍白。沈雨成手忙脚乱，水、枕头、护理垫，我来。林安然虚弱的笑，你现在比我还紧张。医生，爸爸，帮忙学一下怎么包尿布哦。画面，沈雨成手忙脚乱包错方向，护士在旁边忍笑。叶三胀奶危机，老公也想处理，真的。清晨，林安然醒来，胸部肿胀到变形。林安然痛苦，我的奶要爆炸了，拿出电动吸奶器，手忙脚乱的研究。沈雨成抢过来，这种事我也可以帮忙疏通。林安然瞪眼，不是这吸啦，用手按摩了。画面，沈雨成尴尬的笑，双手开始按摩乳腺。叶四新手爸妈求生中，还好有婆婆撑场，婆婆帮小宝贝洗澡，技巧熟练。婆婆，来，水温先是手背，脖子后要洗前劲。林安然一边学一边记，妈你好厉害我根本不敢碰她。公公在旁边咿咿呀呀哄孙。公公，阿公的小宝贝哎呦会笑了。画面，一家人围在一起，笑声连连。叶无，产假结束，上班育儿大作战，产假最后一天，林安然收拾包包，整理哺乳衣。林安然心疼，明天开始不能整天陪你了，她小心把宝宝交给娘家爸妈。娘家妈妈接过，放心了，我们会照顾好的。娘家爸爸逗宝宝，外公要带你去散步哦。画面，女主骑车离开娘家，眼神坚定，决心兼顾母职与事业。叶六尾声幸福的挑战继续进行中。沈雨成回到家，看到安然坐在客厅边吸奶边打报告。沈雨成递饮料，老婆今天也辛苦了。林安然温柔一笑，当妈妈好累，但也好幸福。画面，墙上贴着宝宝的手印，窗边晒住小袜子，阳光洒落，一家3口的生活逐渐稳定而温暖。